我真无简单才知影王伟志甲朋友伫遮，这个交易算你赚着。我应该爱甲你加收十点才有够。你若是当会讲出实话，我都给你三倍点数，当中三十点。成交。但是我小道消息，那还老丢温家嘞。哎，王侯律师，那你在杜浩，你嘛在家啊？高高医师，你嘛在啉酒哦？是啊是啊，一瓶威士忌。之前你朋友受过报应，无时间跟你开讲，今日啊，你听甲我讲投资的撇步。那有啥物投资的撇步啦？你医生的薪水让你管着，那我需要投资理财啦。哎，朋友为了赚钱哦，有时阵医生嘛曾经有业务员同款。我的推销疗程已经无以前哦，遐尼好啊啦！咱拢是用光咧换钱啊，下班哦借酒浇愁，行俗下郎灾，对吧？对啦，我们掉来行俗下郎灾。来，高医师，你甲阮实习医生吼，拢无共款呢，最好斗阵的别看阮无呢。好，就你一句，一摊哦。我请、啊，来，过来。不乖啊！不乖不乖。啊！哦，林姐，林姐。哎，咱拢赶快啦！我做医生哦，嘛是为了赚钱啊。进前在国外时阵，为了学费，连乌钱嘛赚嘞。我老甲你讲啊，我甲你赶快，我会当有钱哦，去投资股票。像我进前吼，治疗庸医吼，帮一位名门千金，家己的未婚夫，哎呦啊，哎呦，袂使叮当啦！啊，甲家己的翁婿哎呦啊，这么恶心的千金是啥啊？我要离伊较远个啊！哎，甲你讲啦，那名门千金吼，就是吼迄个。是嘞，是的。哎，是这样啊！哎，你跟精神呐，先跟我讲怎么困呐？哎，哎，啊，哦，你酒量真好呢，真少看会灵感呢。就是啊，灵感超过我预想，你敢知啊？先坐下等起啊。哦。高医师，高医师。啊！王伟志，刚好工作下。啊啊！连咪顶头，连咪摇头，到底有无啦？我有抖音吧？我传给你啊，你就知影。183，再加一声。你到底在讲啥啦？这是酒钱，你要给我现金还是行动支付？原来是在算酒钱啊！你放心，我会给你。等我调完迄录音档，我会甲点数做伙给你，你都安心去瓦里煮铁锅。就水，我就是要得到你。高医师，你啉酒醉啊啦？哎，这把手是给骨筋人体工学。把手？哦，啊，这个锅盖的密合度嘛真完美呢。锅盖，高医师，你今麦是搞我动作铸铁锅，你干袂伤害嘛？哦，啊，这个铸铁锅，够有 AI 智慧，够会晓讲话哦。
我唔来要讲话，我阁会晓生气。曹教授，教出来未？今麦伫倒位啊？还未教，今麦伫动物园。喵。我来动物园跟我聊啊。我上喜欢的动物就是招财猫。你要带我回去吧，我可以替你招财哦。喵。招财啊？嗯。乖。招财猫，这是你的酒钱，铸铁锅流。想袂到你啉酒醉，阁真古锥。妹啊，今晚我已经摕到王伟志的录音吗？已经证明伊就是受到人指使的。那安尼今晚就是你跳出来证明家己的清白，还阁有帮助安迪副总的时阵，你敢愿意跳出来把真相交代了清楚？是高艾伦，伊已经替我安排到迄个名医跨境了。是上传讯息啊？哦，无啦，这是垃圾简讯，无啥。小春，我雄雄想到我阁有代志要无闲，我先来走。你好，我是廖小红的查某囝，阮妈妈进前定来去恁遐做 SPA。我想要请问，讲伊即几天敢有过去？无呢。安尼哦。啊，假使讲阮妈若是有打电话过去，再麻烦你马上跟我联络。多谢。林碧妍小姐，医生有交代你容易心悸、腰酸，爱加补充含铁食物。这是你后摆的回诊预约单，要记得来回诊哦。等一下，艾伦，多谢你的安排，我才会当这么紧就看到医生。我已用讲话算话，今麦话你啊，我的消息呢？最近这三叶草拢是讲一挂鸡毛蒜皮的代志。参像维云啊，伊最近交男朋友啊，是姐弟恋，所以真烦恼。伊的年岁比伊较大。艾伦，你伫遐创啥？林美妍，你莫掠准讲，你讲一挂啥物恁姊妹啊感情烦恼，就会当甲我应付过去。陈小春甲周珍妮绝对伫咧外国了，计划啥物？你去甲我探条清楚，我要知影，因到底想要对我创啥？艾伦，我今麦无伫咧宪法做工课。我哪有可能知影公司的机密啦？林美妍，你是不是有资格继续来这看诊？就看你后续提什么消息来讲我。哼，我听文云在讲啦，讲。你还搁在找头路，啊！即马哦，住伫伊遐啦。啊，囡仔若是出事，啊，你一个人哦，是要靠啥物，把囡仔养大汉啊？黄爸，我即马真久来咧找工课，迄咖啡厅的工课哦，我嘛去应征的。你放心，我一定会好好打拼，想办法把囡仔养大汉。你有这个决心哦，想要把囡仔养大汉，安尼真好啦。啊！不过，选到爸爸上，你是安怎搁要甲高艾伦迄款的人有交叉啦？恁拄则讲的话哦，我拢有听着啊。你今仔日会当恢复自由哦，是维云、小春、冬雨，恁遐姊妹要拍甲你斗三工的呢。啊，大家哦，愿意互你重新开始的机会，你是安怎搁要行迄回头路啦？至少我即马搁会当互高艾伦利用。伊就要受空受胖，想要害我甲宝宝啊！高艾伦迄款的人，除了甲你威胁、甲你利用，你敢有法度为伊遐得有啥物好处啊？
你若是欠钱哦，我当给你啊。跟我讲啦，你巴肚内的囡仔哦，嘛是阮黄家的骨肉啦，阮有迄个责任哦，爱照顾你啦。王爸，多谢你的好意。今仔日这话，若是玉生来跟我讲，我一定会真感动。我会马上去协助高艾伦。我坦白跟你讲啦，玉生哦，无法度对你负责任。啊，你是安那，到即马也是无法度死心嘛。我就是讲，我就是唔知影我要安怎做，我才会当无爱伊。玉生对我这么绝情。应该是连这个囡仔也无要滴啊！啊，不过我会把我全部的爱，拢给这个囡仔。美艳啊，你一个查某人哦，无依无靠，想要把囡仔养大汉哦，不是你想这么简单呐。你若是愿意哦，爸爸，你的心意我拢有收到啊。啊，不过我林美艳。会用我家己的方式活落去。美艳，你考虑了安怎？王伟志已经甲伫个疗养院有一个豪门千金企业未婚夫食药的代志拢讲出来啊，即马就差你跳出来作证。美艳，这下药的代志。我无清楚，我无法度作证。高艾伦伊甲饲药的代志拢撒予你，你哪有可能无清楚？伊确实甲这人撒予我，无唔对。啊，不过真有可能，伊真正认为下药的代志是我做的，而且我也无证据会通证明是伊对安迪的副总下药的。就算我去支持伊，只是空嘴保证尔。美艳，你讲咧蒙耳啊呢？你大概讲白菜，拢会蒙耳啊？你一定有法度证明对无？我啥物拢唔知影，你莫阁骗我，叫我去做伪证好无？那也是伪证。你给黄玉生食药啊，敢毋是高艾伦给你的？伊安尼设计你，害黄玉生误解你。阁予你替伊去排罪，你的人生安尼糟蹋伫伊的手头，你敢甘愿？你敢要安尼吞吞一世人？受害者是我，要吞吞的人嘛是我，你干嘛当要管我的代志啊？美艳，你到底是咧惊啥？阮知影你予高艾伦害到足惨的，啊，不过你已经摕着和解书啊，伊嘛无法度阁威胁你啊。你若是要找工课，要饲宝宝。你就应该洗掉对安迪下药啊这污名才对。我看，想要爱工课的人是你。什么意思？因为你想要甲紫薇和好，想要离开巴黎会馆，所以你就甲小春真久难，想要找到高艾伦的枕头，然后巴结周安迪，啊，佮有周珍妮，想要登去惩罚做亚母经理对无？林美妍。你敢敢望你的良心，甲杜佳伟佮讲一解？董宇因为你予人欺负，伊唔那无怪你，伊佫伫遮甲你斗三工，结果你竟然讲这款话，拢唔敢伤着伊的心嘛？那安尼你就莫逼我讲这话。美艳，我拜托你，你想好清楚好无？你若是无跳出来作证，你害的唔那是你家己。你会让遐做歹代志的人继续为非三做，你的软脚会造成以后有搁较侪的受害者。我就是软脚，蔡小春，不是每一个人都参照你拄着代志，拢会当无顾一切向前冲。美艳，我唔知你在顾虑啥。我承认我是想要甲安迪斗三工，啊，不过我嘛是真正想要甲你斗三工。软脚无法度保证安全，干来予人软头青骨，予人看袂起。你家己好好想看卖。爸爸，妈妈又搁做唔对代志啊！董宇、小春，是嘞，
为着宝宝，我无法度去接近高爱伦。